好今天来讲解一下这个最近比较火的这个程序然后这个泛战半目录程序，其实大家都知道这个凝聚力已经不是一个公开的秘密了，它非常的强大在曾经基本上可以说是用它做出来的程序，就是说非常之牛逼，但目前来说它的原版的话基本上也就那个样了基本上都不太行了。然后二开的话基本上也都在走这个下坡路了，所以说就是说在目前的这个形势下，就是说我们就是说通过同行交流业界交流然后一些相关人员的一些配合各个方面我们目前来说就是说能够拿得出手的这个东西，就是这个战神 MIP 这个泛战半目录这个霸屏程序它可以说比现在的这个凝聚力泛战半目录会强很多。大家都普遍的现在目前的这个凝聚力，特别是你用那个原版的，基本上不会收录了，基本上很少了，很少有收录的了。然后的话，你用二开的话，可能收录可能会稍微好一点当然呢，目前的话基本上都存在这个收录有很大的阻碍，所以说为了突破这个相关的这个收录的这个难题，所以说这个战神 MIP 放在泛目录，就是说这个霸屏程序，就是说在这样的背景下，就是说而不是在产生了，而不是去做这个凝聚力的再次的这个版本的迭代或者之类的。所以说我用这个战神 MIP 这个泛战半目录程序呢，就是说霸屏程序，我们最近就是今天，就昨天和今天就测试，今天是11月7号3点，凌晨3点，就是昨天做的单今天就出来了，就是说它的收录可以说是非常之强悍我们直接来看一下案例再来讲。昨天做的账，然后今天就有470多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间就是几小时的我们刚才看到有个4小时的，不知道大家看到没有？缓回一下它的收入也可以说是比目前的这个凝聚力会强大的很多，配合我们的相关的这个工具的话，我们来看一下，一天内5小时一天你看到没有？它收到了好多这个就差不多100页了，4小时大家很好奇为什么后缀是 set因为这个便宜，说实话都是为了省钱性价比高没有其他的意思一天内这个就几百页了看到没有？这都是几小时，所以说用这套程序的话，你不会担心这个收录的问题，这个就能够可以做到。然后的话，我们来进行一下这个程序的搭建。我们程序搭建选件的环境的话，现在的话，凝聚力的话，我们推荐的是 Win2008。然后目前的话，我们这个因为很多人反馈喜欢用这个宝塔，所以我们这套程序的话是 Linux 加宝塔这种服务器介绍的话，基本上你选个独立的服务器或者 VPS 就可以了。然后的话，至于多 IP 还是一个 IP 都可以，因为这个东西不是要做站群，要做自助词，不是所以说不要很多的 IP， 基本上5个左右，即使你放个20个域名，基本上放每个域名绑定个4-5个站就可以了，就不要有个5个 IP 就可以了。如果你就2-3个站，那么就1个 IP 就可以了。然后这个放解析为静态我们来设置一下现在的话我们来搭建程序就在这里搭建的话，首先就要进行域名性的解析，然后我的环境的话是宝塔Linux 下的宝塔
域名的话，我选一个，就选用这个进行一下解析。很多人不知道放解析是啥回事，其实它就是一个星号，加减乘除的星号，然后放在这就可以了，然后这里填写线的 IP， 这样就可以了，就这么简单，这就是放解析。好多人用零距离都来问放解析怎么来操作为什么它的随便加打不开总是问这些就是非常简单的问题。然后我们点击添加网站这里的话我们把那个网站添加进来就可以了。不记得你不加3W 其实也可以的，这个只是我为什么要加一下这么写的，因为方便，它这里备注什么根目我好找一些。像这些的话 PC 版本的话你选 5. 几就可以了，这里我只装了 5.4， 那我就选 5.4， 然后点击提交就可以了。我们来到它的根目录，然后把程序上传一下。像这些东西的话都可以把它删掉，没用的就留一个，删掉，上传。很快就上传完了，把它解压出来，解压出来把这个删掉。好，我们来到这个网站，我们来设置一下这个伪静态一定要设置这个伪静态，要不然它打不开的。伪静态如果你是阿尔法启动就选下一个，我们是 Next 的，选这个。保存。像这种我们已经可以把这个3W 的可以去掉的，没事的，它也是可以打开的。我们复制一下。假如说我把这个放到这，有没有发现它打不开？是不是？程序就是这么设计的。我可以很明确的告诉你，然后的话我们来，它首页是打不开的，然后我们在这里后边随便输，它是可以打开来。这里看上去就感觉和零距离还是有点相像，它只是用了它的这个模板。我们再来点一下，我们随便点一下，它就是和我们这个2开的这个零距离是不是又很类似了？所以说它有几套板子，在这里的话它可以给我们切换，所以说这是它的一个好处，就和零距离一个很大的不同的是。我就不再去点了，因为它这是随机抽取的这个模板，你看到没有？它后缀有很多人反映，它这个 XML 他说好收录一点，也确实事实，至于这个事实存不存在，在测试的站点中，它确实有存在这样的现象，所以说我们选定了，就说直接就，因为有些人不懂程序他不会改，所以说我们就。我直接就用了这个帮你们做好了有 XML 有 HTML， 它点不出来了 HTML 这个就是这个都给你做好了都有的。然后放解析伪静态，然后是屏蔽了首页，然后功能演示了，然后后缀任意都可以打开的这个东西，你不写后缀它也是可以打开的。这个就和那个零距离就是类似的。然后关键词 keyword 文目录下就是选择的这个关键词，我找一下怎么来找到这个关键词。我们来看一下，你看颜色，在这个keyword 关键词的话，基本上你命名的数字就1、2、3、4、5、6、7，开始命名就可以了。你不要把你所有的关键词就放一个文档，这样一个文档很大的话，它可能服务器就会承受很大的压力然后的话，网站打开速度就不会很快。所以说你把它分开，然后把它切分。你们有切分工具的话我们也有相应对应的这个切分工具给到你。我在这里打开让你看一下它怎么来就是一行一个就可以了。设置为默认站点。这个我等一下讲，然后统计 JS 和节词，很多人就不知道节词代码怎么来用我在这里就这个套程序的话就全部你就放在这里就可以了，你就直接改这里，把你的百度统计代码放在这里，把你的节词代码放在这里。你没有节词代码的话可以问我要
很多人都不太，就是说之前的用那个零距离都不太会，所以说这套的话就非常的方便，你只要放到这里面，它就会自动调用过去。内容的话，你基本上放当天的新闻或者一些小说，那么基本上有一些时效性的，它收入会好一点。变量，说一下这个变量，也是在这个变量。这变量的话，也就是一行一个。你看到没有？它这个文件编码不兼容，打不开。这个那就选你什么？就选你下载下来。假如说你已经有的话，然后把它上传上去。上传上去的话，这个编码一定要注意啊！如果你不注意这个编码，它就会乱码的，是 GBK 的。我们可以打开，这就是一行一个，也是。模板，目前的这个效果非常非常强劲，你不要去改模板，可以说你不用改，我不用点了，直接，因为我给你看一下吧，它其实直接点进去，它就是做了截词，这就是截词。你刚才说的那个截词，你就是把那个截词代码放在这个目录下就可以了。我们剪的这个变量模板，怎么样 ？template 内容页的模板有几套？这里4套，看到没有？它随机调用。它的 map 肯定，你这个想改的话，就去这里面去改就可以了。目前的话，你不用自己去怎么缓存。这说到一个非常重要的，很多人用这个零距离它这个我们来刷新它就会变，看到没有？看这个标题我这个是不会变的，你看一下，无论你怎么刷新它不会变的。有很多的人反映那个零距离它一刷新就会变，他说对收入不太好，对这个影响很大。所以说这套版本的话，这个 MIP 这个战神 MIP 就方站目录。这个的话是不会变的，这个问题已经帮你们解决了。其实零距离的话有个静态版本，它也是不会变的。至于这个安全说一下，因为我们搭建出来宝塔是最容易受到攻击的。安全的话，你可以稍微设置一下，在这里不启用这个SSH， 然后拼的话你把它禁用掉就可以了。模板的制作我刚才也说了，就是说你如果它后期你感觉就是大家都在用了，那么你可以去改一下这个模板，自己是制造1年套模，把它扔进去它就可以了。推送这核心推送的话是全自动工具我给你大概看一下，这个也是战神出品的这个全自动工具。这里有视频，你自己可以去看。我们是可以有基础版的高级版本的都有。这个是解放的双手，可以说你添加1000个子域可以说全自动添加、全自动推送，不用像以前那样那么复杂、那么繁琐。理解了。然后至于这套程序。你可以联系我们网站上有些的这个内容你都可以去看可以去看一下公众号。我们基本上首发的话是公众号，发了之后可能再会去网上去发。然后服务方式的话，基本上碰到很多人买的这个零距离他不会用自己毛都没有，基本上有些菜鸟。有些小白买过去，他自己搭都不会搭，搞个2-3天把这个程序搭建起来，然后推送的话也不推送，然后的话他不是不推送，他自己也去推送，但是呢，推送显示的结果就是个0。去百度站长号了，去百度站长平台上去看，全都是0。他自认为他很辛苦的推了其实屌用都没有。所以说这里的话，我们提供一条龙服务，就代做包收入，然后你基本上啥都不用提供就可以了。还有一种就是我们可以代搭建，帮你搭建好。你不会搭建的话帮你技术指导。然后的话，你也可以，你只要这套程序我们给到你，你看到这个视频搭建，我相信你自己会了。还有我在这里说一个问题就很多人就在绑定上简单的方式，就是主要是一些小技巧了。比如说这里，比如说你买的这个域名
我假设它全都是点 net 的，我假设全都是点 net 的，那么你这个解析的话，你就这么解析就可以了。假设你买了100个点 net 的，你解析也是，你看这里你去绑定，这里是绑定也是一个很脏很累的活了，你就这么添加就可以了。好，我把这个是全部给它，可以把这个删掉。假如说你买的是点 cn 的，你新点 cn， 那么你就可以把所有你绑定的你解析过来的这个点 cn 的全部给它绑定过来你不信这个刷新它还会能打开的不会出现什么问题的。你看到没有？这个标题也是不会变的就是这样子这是一个小技巧啦。假如说你要买了你想做大，你搞了50个域名，然后一个去这么解析，还是就都是点 C 的，那么你解析1条就可以了。这是一些小技巧。还有一个就是说设置为默认站点，我们把这个 IP 复制一下这个基本你是打不开的，是不是？像这个，比如说我在后面再输入个什么东西这个直接是打不开的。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是宝塔的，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默认站点，好，我们来配置一下，配置成这个处理一下。好，我们刷新一下，你看到没有？它是可以直接用这个 IP 来访问的，看到没有？它是可以直接用这个 IP 来进行访问的。好了，程序就演示到这，案例也就大家可以看一下，是非常的强隔天就能收，基本上当天就能收，只要配合我们的推送。如果你在你可以我们这的话，因为之前我们只是零距离的话，我们只是卖了这个程序给到你，然后的话，有一小部分的人。基本上有20%的人吧，基本上买了就放在那，然后的话可能就搭建起来了，然后啥都不管了。有些甚至有很多都是啥都没改，然后出现的信息也都是我的，然后别人又找到我又来买，他的竞争对手又找到我又来买。所以的话这一块的话，就是我们提供一条龙服务就是你自己啥都不管，你就是啥都管规，我们帮你代做包收入然后还有的话你可以买我们的程序具体的还是相关的有些不方便在这里公开来讲的你还是私聊我，比如说你要什么东西我们都可以私下交流，各个方面有的话就都可以给到你。好了，演示就到这有需要的话自己看。